与此同时，老马也找到了新的线索，一个叫阿伟的地头蛇，名下经营着一家夜店，一条组的人经常到他那里卖药。于是老马特地找到他，让其配合自己的调查。可阿伟仗着自己练过格斗，不但不配合，还想要教训一番老马，结果被一拳干得晕死过去。接着老马又是一巴掌，直接让阿伟整个人都通透起来，瞬间变得比小猫还乖，并向警方透露，经常来他店里买药的日本人叫阿莫。当天晚上，阿伟带着老马众人来自己的夜店围堵阿莫。可小日子平时嚣张惯了，看到老马进来后，当时就要狠狠地教训他，但这些臭鱼烂虾岂是老马的对手？三拳两脚就全部被打倒在地。可惜阿莫并不在场，老马只抓到了他的小弟花衬衫。随后从花衬衫口中得知，阿莫正在盛北酒店。老马连忙带着同事前往酒店抓人。汽车刚驶入停车场，迎面而来一辆黑色汽车，两车交汇的同时，老马认出了对面车上坐着的正是阿莫，于是他们连忙开车将对方拦下，双方当即打斗在一起。老马一拳一个小可